朋友们，这个大姐啊，74岁，这是个白肺的，新冠以后导致的白肺啊，导致的呼吸困难，现在咳嗽咳痰。现在这个像这种白肺的呀，我上次跟大家汇报过，要活血化瘀补气化痰，到了后期以后要健脾。现在他还是咳嗽，为什么呢？他还是有痰不断的出来。那些非间质性病变其实都是痰湿瘀，他不咳出来，那怎么出来？所以他唯一的办法就是咳，要一直咳到什么程度呢？白肺消失了就不咳了。所以，对啊，所以他是说是咳嗽，不用怕，咳就行了，让他咳，排痰，不用着急。